我是广西人，餐厅的。湖南的，我09年过来这边的。我是广西人，08年到现在一直都是在这里。广东茂名那边的，7年多，之前在这里做治安的。我高中毕业出来，然后我就认识我老公了，他是在我楼下工作，我一直都是在餐厅这些服装店上班。我身外卖出来很呀，就投一下懒嘛。 我以前在这里读书，就在长图书馆读书的时候，我觉得非常开心。在河东那边那些工厂多吗？两个人抢了一个人的100多块钱，我还是我送他到大岭山看守所那里面。目测在到很多个，我的老亲呢就喺入边，三千呢背后过得强哦，干得很最好啊！我的老人想象都没有想象都要跟人。 生活中的点滴，诱惑下我和你，让我们的世界全已都藏。总是要说再见，相聚又分离，总是走在。